大家好，欢迎来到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号视频的洛城情报站。在这里，首先祝大家感恩节快乐，希望大家都可以快乐平安啊。那么我们说冬季啊是呼吸道疾病的高发的季节，那么像鼻塞啊、咳嗽啊什么的，这些都是一些经常会出现的症状啊。但是呢，我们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如果你有反复咳嗽的情况，可能就要引起重视了。为什么要引起重视呢？今天请任医生来跟大家聊一聊。欢迎任医生，任医生好。哎，洋洋好，听众朋友大家好。是的，感谢任医生哈，这1年多啊，这几年多对我们节目的这个支持啊，也祝您感恩节快乐。希望任医生未来也可以给我们带来更多的一些这个医学的知识。那么首先呢，还是请任医生给我们介绍一下啊，当前流行病的情况。是的，根据全球的一个报道，甲型流感病毒 H3N2 是今年冬季疫情爆发的主要的病毒株。这个病毒啊，其实在2021年到2022年爆发过一次，3年后的今年该病毒再次卷土重来，并且来势汹汹。我昨天看到欧洲和美国的 CDC 都发布了一个警报，他说甲型流感今年主要的流行病毒株 H3N2，又出了一个新的变异。这个变异的基因是在 H3N2 病毒的 HA1 病毒的顶部，就是头顶部。那么这个部位呢，就是我们接种流感疫苗产生抗体来识别 H3N2 的一个主要的位置。那么这个变异的病毒株有可能会导致今年的流感疫苗无法有效的阻挡 H3N2 的这个流感疫情。我看了这个消息哈，心里有点紧张。我也是大概在1个月前哈，CVS 一直给我发信息说你要来打流感疫苗啊，因为我今年70多岁嘛，是符合年长者的要求打疫苗的年龄，所以我就去打了。我昨天一看这个以后，哎呀，我心里也有点担心哈，因为我是在做临床，基本上每天都要接触到病人。对，如果这个疫苗不能够有效阻挡H3N2，就是这一次的流感疫情的话，有可能哈，我在今年冬天可能也会被感染。那么根据美国 CDC 的统计资料哈看，目前美国流感它还是甲型的 H3N2 的感染人数已经占据了总感染所有的疾病的感染人数的75%，也就是主要还是这个病毒株了。而东南亚的一些国家，H3N2 的感染率竟然高达95%，就是在亚洲的一些国家哈，基本上今年冬季所有的流行的这些疾病里头，H3N2 占到应该是绝对的高度，因为95%嘛。而且呢，美国 CDC 发出来的信息是说，现在正在出现，就是每一天感染人数都在增加的这么一个阶段。预计哈，在感恩节以后，可能会来一个大的一个爆发。我们知道感恩节大家都回家呀，有很多的亲戚朋友啊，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外出的这么一个节假日哈，所以呢，接触面会大大的增多，就是人和人之间的，所以他们特别的担心感恩节以后可能会迎来 H3N2 这个甲型流感病毒的一个爆发的这么一个疫情。这个又到了这个人群聚集的时候哈，任医生，这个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消息啊？今年的这个出行人数是创下了这个历史新高，所以这个大家都是在这个今年的感恩节啊，可能会有这种不管我们说是这个聚集的情况，然后还有就是说再加上现在这个病毒的这个传播的情况，所以建议大家还是备好口罩，
如果你要去到这个非常人多的地方，麻烦把它掏出来，然后带上啊，这个其实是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因为现在这个病毒变异真的是非常的快。那么任医生，我们其实前2集也讲到了流感啊，讲到了您说的这个 H3N2啊，还是 H2N3这个病毒。那么这个冬季我们知道呼吸道一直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事情，就是因为天冷嘛，所以大家有时候保护不好啊，或者是没有注意啊，就会出现一些问题。那最常见的症状呢，就是像流鼻涕啊，还有咳嗽。那其实除了我们说到的这个感冒之外，有没有其他的原因也会引起咳嗽呢？是的，其实咳嗽哈是呼吸系统的一个自身保护性反应。嗯，也就是说，它会通过咳嗽，我们气管上的纤毛运动，这是一个对对我们人体结构的一个非常有利于清洁对，肺部的一些垃圾呀、过滤，一些肺部，哎，嗯对，清洁的，它的一种生理现象。嗯那么它通过咳嗽会把气管呐、肺部的一些分泌物，还有一些病毒和细菌，或者是由于产生的炎症，就是我们说发炎以后啊，它就会有很多的一些排除物，有些脓液，就是像发炎为什么咳的黄痰呢？其实里头就是脓液，大部分这些嗯，黄色的痰都包括什么细菌、病毒的尸体呀、包对，括我们打完仗以后自身的那些细胞的死亡了、凋亡了的细胞的它的那个垃圾、细胞垃片，圾，哎，它的像垃圾一样的嗯那么一些东西，它会通过咳嗽把这些东西排出体外。嗯那么我们说引起咳嗽的主要原因呢，比方说像病毒感染，这是我们最常见的原因。当病毒侵入到呼吸道的时候，它就会刺激到我们气管的黏膜，有可能会导致这些黏膜就发炎。所以呢，我们自身的这个保护措施呢，就通过咳嗽来清除这些入侵者。还有除了病毒感染，细菌感染同样也是。你像细菌感染引起的肺炎，像支气管炎，都会引发咳嗽。通常啊，我们知道细菌感染呢，会有发烧啊、头痛啊，会有这些就是我们说炎症反应的一些症状。那么病毒感染呢，大部分喉咙会很痛，因为病毒它繁殖的部位就在咽喉，所以呢，发烧不一定很高，但是咽喉会很痛。还有一些呢，就是过敏反应。我们看到很多过敏季节哈，像有一些人接触到花粉呐、螨虫啊，还有宠物的毛发，特别是嗯像有一些家里头养了宠物的人哈，那么还有一部分呢，就是食物过敏。我们这边哈经常会看到报道，美国小学某某一个小学吃花生，孩子死了。啊，哦，对，你想，我们原来确实，我做临床都从上学到做临床都50多年了。我到美国来以前，在中国很少知道花生会过敏造成死亡，也可能当时吃了花生，因为花生不多嘛，所以嗯，大家即便是吃了过敏，死亡，大家也不会觉得是花生的问题呀。对对，所以呢，你看有些食物过敏，造成了免疫系统的过度反应，像这一类的都会导致咳嗽。还有一些就是环境的刺激物，比方说烟尘。我记得今年2月份我们洛杉矶的山火哈，嗯整个洛杉矶的天空都是灰蒙蒙的一片。我看我们家哈，后院呐，你一摸手上哈，满满的一层那个白白的烧完了以后的灰。对对，哦，也就是说哈，像这一类的东西，像烟雾啊，强烈的一些气味，你像有的人闻到一些强烈气味就会打喷嚏、咳嗽哈，还有一些冷空气。冷空气我们知道热胀冷缩呀，嗯大量的冷空气吸入哈，会造成一些比方说毛细气管的痉挛，因为它就会收缩，会痉挛。那么像这样的哈，这些刺激都可能引发咳嗽。嗯还有啊，特别是年长者有慢性阻塞性的肺病，有哮喘，还有一些人是胃和食道的反流，嗯，特别是睡觉。
睡着以后，因为它是平躺的形式哈，就是体态那个姿势是平躺着的嘛，所以它胃呀跟从食道里头啊，它会有一些反流的物质出来，像这一些哈都可能会导致咳嗽。还有一些我们看到的是有一些药物的副作用。你看，我们有时候说吃某一些药会导致咳嗽，但是一般药物引起的咳嗽，就是你停止服药以后，这个症状哈，大部分都会改善。最常见的肺部感染后遗症，就是我们现在下面我们要说的新冠病毒疫情以后，很多人都有肺结节。我看一个报道说，大陆14亿人口有2亿人的肺结节，我看了这个信息我吓一跳。也就是说，平均7个人里头就有1个人有肺结节。我们不排除哈，就是新冠病毒啊，还有一些别的一些肺部的病毒哈，感染以后啊，造成肺炎，可能会出现一些结节。这个结节有可能是炎性的病灶，就是我们说的发炎以后哈，这个组织啊，并没有完全被吸收，还有一些形成的一些瘢痕，还有像肺结核的钙化点等等。我们在影像上看，在 X 光上看哈，都是像一些就是我们说它不透光的，我们认为它可能是结节呀、毛玻璃样病变呐、等等哈，这些特别是新冠病毒疫情以来，都是造成目前我们看到的咳嗽增多的一个重要的原因。所以啊，这个肺结节这个东西啊，就是说跟大家刚才我在问任医生哈，跟这个肺结核有没有什么关系啊？其实它是不太一样的东西，所以呢，来请任医生跟我们讲一讲什么是肺结节，它这个和肺癌之间有没有关联？是的，肺结节哈，我们通常是指肺部出现直径在1公分左右，大概1公分左右啊，大家可以拿自己的手指头看一下，就指甲盖那么大，就是你的指甲盖，哪个指甲？哪个指甲？大概在食指，食指，食指上头，它大概就是1公分左右。如果在 X 光或者 CT scan 上发现有一个1公分小于1公分的这么一个结节，如果边缘非常整齐，边缘很整齐的，圆的也好，有的可能是椭圆形的，但是边缘没有像我们像树枝一样的，没有插进去，那很多生根的东西它没有，就边缘整齐的，这些呢，我们目前都把它叫成结节。那么结节有很多原因都会造成，比方说病毒感染、细菌感染、结核杆菌感染、慢性的肺部气管的炎症，还有霉菌性感染，肺出现像肺部张啊、肺出血呀、息肺呀，像这一类的也是职业病哈，都可能会造成肺结节，特别是新冠病毒引起的肺部损伤导致的肺结节，目前哈已经成为全球的一个非常常见的一个疾病。当然我们也说肺结节有良性和恶性。通常良性的肺结节哈，我们看到的是炎性的病灶，就是发炎以后形成的病灶，在肺部出现的阴影，还有一些是肺结核以后钙化以后它的钙化点，还有一些我们说的霉菌感染、真菌感染。当然我们也不排除一些硬化性的肺细胞瘤，像硬化性肺细胞瘤哈和免疫系统有关。那么恶性的肺结节，大部分呢可能是原发性的肺癌，或者从别的器官转移过来的，我们叫肺的转移癌。不过呢，不排除还是有部分的，当然这个量还是比较少的哈。这些良性的结节，长时间受到炎症的刺激，或者呢，我们说个体基因的突变，都有可能哈，这些良性结节最后转化成恶性的。但是呢，前面也说了这个几率并不很高，不是说所有的肺结节都会发展成肺癌。我们现在看到的哈，
有研究表明95%的肺结节都是良性的。嗯而且呢，这一部分哈，基本上95%甚至更高的良性的肺结节是不会变成肺癌的，哦只有不到5%的这一部分的结节哈，有可能本身就是一个癌症，嗯或者是呢原来是个发炎，后来经过反复的炎症刺激以后哈，造成了这个结节的突变。然后最后导致的一个恶性肿瘤。嗯我们前面也说了哈，恶性结节大部分都是原发性的肺癌，有小部分是其他恶性肿瘤转移来的。那么原发性的肺癌通常发生在支气管以外的肺实质体内，就是它是一个器质性病变，因为它是有实体，但是呢，通常都在支气管以外的部位，而且大部分多见于老年人，和抽烟有关。嗯很多人早期的时候并没有明显的症状，不容易发现，所以呢常常被误诊。我们现在哈，就是在像我样的在临床上，不管他们拿来的 MRI 的片、CT 的片或者 X 光片，我们都要来测量一下它这个结节到底有多大。嗯一般肺结节的大小和它快速的增大和反复的炎症刺激，都有可能会增加肺癌，就是肺部肿瘤的发生几率。我们不排除有一些结节哈，可能本身就是一个肺癌的一个反应。嗯，所以这还是有关系，因为其实就是在这个身体内部出现了任何的问题的话，其实都很难讲它是由单一的这个原因形成的。那像这种肺结节的话，像任医生你刚才也说到，它有可能是病毒，有可能是一些其他的问题。那有没有一些医学的研究表明，它最有可能让它形成的是哪些原因呢？我们知道哈，其实肺部是直接接触外界空气的，嗯，因为我们通过肺来呼吸，呼吸到外面的空气，对，并且只要人活着，终身都这个肺和气管都暴露在微生物、病原体、粉尘、烟雾等这些刺激物中。对，除了我们每天吸氧气，用氧气管来吸，你只要出去，在任何地方，你都有可能和外界的空气，而空气里头可能就含有微生物、病原体，嗯，有灰尘、有粉尘、有烟雾。对，所以，当肺部的 X 光或者 CT 或者 MRI 检测显示肺部出现结节的时候，我们就要做一个就是做一个诊断，做一个判断。嗯要根据患者的年龄、职业、吸烟史，有没有慢性的肺部疾病史，有没有病毒感染史，有没有结核病史，同时呢，有没有个人和家族的肿瘤史等等，要综合来考量进行鉴别。感染是肺结节最常见的诱发原因。嗯比方说病毒性肺炎、细菌性肺炎、肺结核，我们说这些炎症，不管它完全好还是没有完全好，特别是像肺结核，它都有可能会在肺部上出现阴影，出现结节点。嗯肺结核感染还会遗留一些肉芽肿，因为结核哈，它是一个反复刺激的。其实我们现在看，原来都认为这个肺部的肉芽肿都是肺结核感染造成的。新冠病毒以后，我们发现哈，还有不少的病人的结节都形成像肉芽肿，因为新冠病毒反复刺激，肺部好一点，马上又感染，好一嗯，点，马上又感染。对，然后在每一次好和感染之间，哈，我们人体自己在修复的过程里头，如果不能完全修复好的话，它形成的这些后遗症，就是出现像肉芽肿这一类的东西。嗯其实这些都是结缔组织。还嗯有呢，就是我们说的有一些炎症，像一个球，哎呀，好像这里头一个东西，但是呢，它里头可能就是一个发炎，里头都是有一些细菌呐、一些脓液呀包膜在里头哈。
我们也把它叫做炎性甲流，就是嗯甲的一些瘤子，其实里头就是炎性一些炎症、一些细菌、一些病毒在里头。还有一个就是肺炎，虽然好了，但是呢，它会出现一些瘢痕。我们说在肺部炎症以后，肺部结疤了，这些哈可能在 X 光、在 CT scan 上都表现为一个结节。嗯还有一些就是不是感染造成的，比方说空气污染，我们说感染一定是病原体，就是比方说细菌呐、病毒啊结合呀，杆菌呐、霉菌呐、这些都是感染。那么还有一些不是感染造成的，比方说空气污染，长期吸烟这些人，肺里头啊都会存在一些碳末沉着形成的一些病灶。嗯其实我们看那些抽烟的人哈，因为我一直在医学院当老师的时候，我们带学生就是有解剖课哈，嗯就是解剖课的时候，你像那些长期抽烟的人，你切开他的气管，就是做尸体切开气管的时候，他的气管里头厚厚的一层黑黑的油腻，嗯你想那么样的东西堆积在里头，对他的呼吸有非常大的影响。对，当然，还有一些就是我们说的职业，像有一些接触石棉呐、还有一些就是我们说的粉尘啊，像纺织厂啊、面粉厂啊，像这一类的和空气里头这些粉尘的接触哈，都有可能就是影响到他的肺和嗯他的胸膜。会造成一些感染，或者形成一些我们说叫硅结节。硅就是我们看到那些水泥、硅酸盐这一类的东西，如果它在你看在工地上头，我们看到工地哈很多飞尘在空气里头反复的吸进去以后哈，可能都会造成肺部的一些结节。像这些都是造成肺部结节的主要原因。而自身免疫系统，比方说类风湿关节炎，也可能引发肺部淋巴结浸润，而形成一些一些结节。嗯所以说，结节的原因其实很多，而最常见的哈，在新冠病毒以前，只要出现结节，特别是直径比较大的，超过3公分、2公分以上的，我们有的时候都会做一个探查，就是做那个肺和气管镜，嗯要取一点东西看看是不是癌症。哦因为肿瘤性的原因，在新冠病毒以前哈，我们认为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肿瘤造成的肺部结节。嗯而这一部分呢，包括像原发性肺炎、转移性肺炎、像肺腺癌、肺鳞状细胞癌等等、小细胞癌等等哈，在它就是这个肺癌的实体，只要长到超过0.5公分，它后期就会发展的非常快。我们知道癌细胞是，就是我们一个变成两个，两个四个，它是倍速增长的，所以它越到后期发展的越快。还有一些先天性的因素，就是这个小孩呀、有时候在母体里头肺部就没有发育好，所以我们特别是在儿科的时候哈，像有的我最常见的就是像几个月的小孩一吸奶，吸到就咳嗽，然后呛咳，脸憋得通红的。当然有时候会奶呛到肺里头去，也会造成肺炎。还有一些就是本身的肺部它就发育的不是很好，像肺部张啊，会出现这样的症状哈，也都我们在影像上看哈，都会形成像肺部有结节呀，或者毛玻璃样病变呐，都会出现这个。所以造成结节的原因非常多。当然，我们新冠病毒疫情以来，全球肺结节的这个疾病的就是发生率哈，已经是超过了新冠病毒疫情前的40多倍。
所以这嗯。个数据也是很可怕的。没错，那当然，就是说，其实我们之前也跟任医生说，自从疫情之后，大家的这个抵抗力都在下降，所以呢，就是很容易就是感染到了这些病毒。然后我们不要觉得病毒把它治好了就好了，它可能还会引起很多的一些后遗症，包括我们今天讲到的这个肺结节，它的成因太多了，所以呢，就是大家可能有点防不胜防。那我想问一下任医生，这个肺结节它能不能够去进行这个治疗，特别是能不能去根治呢？是的，我们前面也说了，肺结节出现的原因和环境呐、和感染呐、流行病呐、炎症刺激呀、等等都有关系。一般的说哈，嗯如果这个结节小于5毫米，嗯在5毫米以下的微小结节，良性的可能性都非常大。如嗯果没有其他的一些症状，通常不需要特殊处理。像有一些发炎，就是肺炎以后，马上我们都可以看到，就是这个肺炎还没好，哎，一拍片，肺部有很多大大小小的发炎的病灶，嗯我们影像上看就像结节一样。哎，等它慢慢的这个肺部的炎症好了以后，这些结节、一些炎症的病灶都被吸收了，所以你等再看的时候哈，大部分都没什么问题，嗯所以它预后还是比较不错的。嗯但是如果肺部的结节生长速度比较快，伴随有咳嗽啊、咳血呀、胸痛啊、呼吸困难呐、等等这一系列的症状，而且呢，它这个肿瘤已经就是在1公分左右了。这个时候要结合结节的密度和临床的一些症状来考虑，它到底是炎性的结节还是癌症的结节。嗯1公分以上的结节，恶变的可能性都可能会比较大。所以，如果要是肺部出现1公分以上的结节，我们最简单的医嘱就是3个月再复查。嗯如果或者半年再复查，如果3个月、半年以后这个结节马上就增长了，那我们下面可能就要考虑做气管镜呐、肺镜呐，或者可能要考虑做一些和肺癌有关的一些检查。嗯那么正常的说起来，就是我们一般小于5毫米的，就是我们半个指甲盖大。我们一个指甲盖大概1公分嘛，嗯5毫米就是一半个，像那么小的我们一般如果又没有明显的恶性特征的话，你只需要随访观察就行了。但是呢，我们还是建议患者每3到6个月必须拍一个 X 光片嗯来监测这个结节的变化。嗯良性的结节从治疗方面我们大部分呢都会比方说它有炎症，就要吃一些像抗生素啊；如果是病毒，就要吃一些抗病毒的药啊。还有呢，就是如果像肺结核一样的，它就要以治疗肺结核的一些药物来做治疗。经过治疗以后，大部分都会消失，因为有一些良性的结节是可以长期存在的。嗯特别是得了病好了以后，这个肺部形成的瘢痕这一类的结节，可以长期在肺部存在，但是呢，并不会影响我们的健康。哦那么呀，所以我们对不管什么原因造成的肺结节，我们首先都要诊断病因，也要对症治疗。嗯如果肺结节被诊断为恶性，或者高度怀疑为恶性，那么我们都要根据它的检测的结果符合手术条件的话，通常都会建议手术切除病灶。嗯还有一些就是像肺结核，非常严重的肺结核治疗都没有办法可以完全治愈的，像有一些只要它病灶比较局限的话，通过手术切除掉那个病灶，也是一个比较不错的选择。嗯那么对于不适合手术或者手术以后需要进一步治疗的这些恶性的肺结节患者，可能我们也会用放疗化疗用这样的手段来治疗嗯总而言之，发现肺结节并不可怕，我们既不要讳疾忌医，但是也不要忽视病情。嗯有的人说：“哎呀，有点小结节就紧张的不得了。”
还有的人有一些结节说那有什么紧，大家都有，我也不怕。其实哈，就是完全不在乎和过度紧张都没有必要。嗯有结节就去看医生，在专科医生的指导下，要知道哈，早发现、早鉴别、早诊断、早治疗。如果出现任何炎症的也好，癌症的也好，及早治疗。嗯，这是我们就是对肺部出现结节的最好的一个预防和治疗手段。了解。那我想最后问一下任医生啊，就是说，当然我们说了很多，就是说肺结节也要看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啊。大家如果是在体检的时候这个发现了异样的话，就要去征询医生的这样的一个意见。那如果是说肺部有了这个结节的话啊，应该注意些什么？在平时，任医生。首先，第一个肺结节，只要出现了肺结节这一类的患者哈，马上立即戒烟。戒烟，嗯，因为戒烟因为抽烟只会让结节和发炎的肺部症状越来越差，越来越恶化。嗯还有一个呢，就是预防感染。我们说特别是年长者、慢性肺部有病、本身就有慢性疾病的这一部分人你一定要做好防御工作，要每年到冬季特别要注意，还要避免生活中有害的环境，比方说在密封的室内。我经常有一些病人说，哎呀，我昨天晚上在家里就是什么打麻将一个通宵，或者干什么一个晚上。他说，哎呀，好像特别是在那个麻将室里头很多很多桌，空气糟得不得了。他说出来以后我就头晕头痛咳嗽流鼻水有的喉咙痛我说对，特别是有肺结节的这一类的疾病的话，首先第一个，尽量的不要在密封的室内、人多的地方过久的待着。还有一个呢，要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我们一直在说管住嘴、迈开腿、睡好觉、心情好，这是我们身体健康的不二法宝。还要减少一些肺损伤和致病的一些因素的影响，要避免肺结节的恶化。我们前面说到为什么要戒烟呢？因为吸烟是肺部疾病的非常重要的风险因素。戒烟，有很多人说自从原来抽烟的时候一直咳嗽一直咳嗽，戒烟以后咳嗽就没了。因为抽烟是反复对肺部和气管的一个刺激你想烟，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腊肉的那种你看腊肉就放到烟底下熏，把整个腊肉就熏得黑乎乎的。是，你想你的肺常年被烟熏着，肺就跟腊肉一样的。那也是非常严重的对肺部的一些损伤。还要预防病毒细菌的反复感染。当然，我们就会建议及时去接种疫苗。还有对年长者和有慢性肺部疾病的患者，要更早，就是从立秋以后就要做好肺部的防护工作。我们知道尽早治疗肺部炎症是让结节不出现，让出现了结节尽快可以缩小，也可以就是消散掉的最好的一种办法。我下面呢就是介绍一个我临床中经常会用的一个小药方。好，就是中药化解肺部结节的，其实我们叫做小茶方，好，就是当茶茶方，蒲公英3克，陈皮3克，泡水。好，就这2种就可以了。这2个东西，它的作用是什么？蒲公英有清热散结的作用，而陈皮也有化痰散结的作用。这2个东西合用，其实蒲公英和陈皮，特别是陈皮，它是可以当食品用的。蒲公英呢，在我们就是中医的教科书上蒲公英是一个清热解毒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中药。而且呢它无毒无害，
像有一些地方蒲公英，新鲜的蒲公英是可以当菜吃的对，啊。所以这两个东西合用啊，可以散解肺部感染以后引起的炎症结节。其实很简单，3克蒲公英，3克陈皮，一个橘子的皮大概有6、7克，大概你就是用半个橘子皮，蒲公英，如果要是美国蒲公英也是多得不得了，后院都很多。嗯你在后院拔下来蒲公英啊，药店现在都有卖的哈，嗯然后你把它晒晒干，然后呢，你把它储存起来，一到冬天以后，用3克的蒲公英，3克的陈皮泡水代茶饮，你就开始呢，最好是开始煮一下，煮一下以后你就倒到保温杯里头喝，剩下的把水喝掉了，这个蒲公英和陈皮还在，你再用烧开的水再去兑水，就跟泡茶一样的。嗯这一天3克蒲公英，3克陈皮，你可以当一天的茶来喝。嗯它可以呢散解肺部感染，特别是像新冠病毒这一类，都是属于肺部感染，它的结节都是感染造成的哈，它有很好的作用。总而言之吧，肺部的结节的治疗，还是要根据结节的性质和患者的具体情况来制定。如果这个结节是恶性的，那么一定要看肿瘤专科。对，如果是良性的，我们要看它是炎症，是细菌感染，要抗生素；是病毒感染，要抗病毒；是结核感染，我们要抗结核菌。就是你根据它不同的引起的一些原因，对症治疗，预防感染，定期随访和适当的生活方式的调整，是我们预防结节或者让改善结节造成的一些疾病的最关键的环节。是的，所以呢，就说其实我们这个有很多的疾病啊，就说大家可能都不自知。我觉得有像结节这种，它又没有什么更多的一些反应，除了反复的咳嗽啊。有很多朋友可能觉得反复咳嗽是因为我今天着凉了，或者是我今天这个呼吸的空气太脏了，然后导致的。其实不是啊，所以还是我觉得任医生跟我们讲了这么多，大家应该每年的体检还是要做起来啊。这是因为这样的话可以这个预防很多的一些大问题的发生哈。我们说这个预防科学医学也是一个很可以跟大家聊的一个话题，未来请任医生再给我们多讲啊。那今天也谢谢任医生来到我们的节目，再次祝您感恩节快乐，辛苦您。谢谢洋洋，谢谢大家。是的，也希望大家感恩节快乐，度过一个愉快的假期。我们下期再见。